狂的妹妹 BA.2 侵入高雄，有感染科专家分析，这 BA.2 的主要特征是在检测时会以为感染的不是 Omicron， 会有误判的可能性，而它的传播力也似乎变强了。更是警，不要认为高雄这波疫情会比桃园还要弱。现在发现的病例绝对不是第一波，关键是病毒已经在社区里传了多久。也有专家分析，当新冠病毒在突变一到两代之后，就会趋向稳定，也才会达到真正的流感化，而我们的生活也会逐渐恢复正常。台湾本土疫情还在烧，其中高雄港最初染疫的一家三口被验出感染 Omicron 菲律宾株 BA.2， 又被称为是 Omicron 的妹妹。它的主要特征是在检测时可能会以为不是感染 Omicron， 因为 BA.2 算是妹妹，但在基因上跟 Omicron BA.1 有20到30个位点差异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没有办法只用 PCR 把它抓出来，还有可能会把 BA.2 误认成是 Delta。医师更是警 BA.2 的传播力似乎更强。高雄最早确诊的一家三口绝对不是第一波的感染者，也不要认为会比桃园群聚还要弱。两个地方谁比较严重就很难讲，因为各自都是独立的事件，它似乎比原来的 Omicron 传染力更强了，可能是下一代要变成主流的病毒。像是在丹麦 Omicron 在取代 Delta 之后， BA.2 又取代 Omicron， 正所谓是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有感染科医师直言，这株有没有可能比哥哥还厉害，也要再观察。但预估随着新冠病毒在突变一到二代之后，就会趋于稳定，才会是真正的流感化，只不过还没有这么快。是否会取代原本的这个病毒，必须根据这个病毒本身突变性还有它的这个特异性，那当然还必须要结合当地区域的一些防疫状况。要流感化需要时间，可是是不是只要一两代，我个人是怀疑的，因为这个病毒是2019年出来，通常病毒要稳定呢3-5年是跑不掉的。医师也提醒，虽然国内的 Omicron 感染者目前没有重度症状，但从美国数据来看， Omicron 的死亡人数还是追上 Delta， 全民得更谨慎防疫。记者魏婷凡特别报道。